班大庭鸟的求偶方式放在人类社会，那大概就是不会说话没关系，但你得先把婚房盖出来。而在这只雄性斑大庭鸟的世界里，这件事已经进行了2个月，因为1年中最重要的短暂雨季即将到来，那时候雌性才会开始认真看条件。于是他必须在此之前完成自己的作品，一座真正意义上的求偶厅。对他来说，这不是简单的巢，更像是自然界里的精装展示房加个人简历。他不断搜集螺壳、骨头和各种发亮的小物件，仔细摆在入口，就像在布置门面。毕竟在自然界，第一眼真的很贵，甚至决定你有没有入场资格。而留给他的时间正在一点点缩短。但就在他出去找装修材料的时候，另一只雄性悄悄来到了他的豪宅。表面上是参观，实际上是同行考察。但很快，这种考察就变味了。因为在斑大庭鸟的世界里，有时候内卷的方式不是努力，而是拆对方的家。甚至顺手把最亮的装饰品拿走，带回去升级自己的婚房配置。等真正的主人回来时，现场已经像被同行装修过。他只能立刻重新布置。但天空依旧没有下雨，雌性也迟迟没有出现。他没有停下，继续打磨自己的展示空间，甚至开始独自练习求偶舞。只是有时候，在精心设计的展示房，也要看有没有观众。过去3年，这里几乎没有真正意义上的雨季，而没有雨就意味着没有食物，没有后代，所以雌性们干脆选择暂停繁殖，像按下暂停键一样。气候变化正在悄悄改变这些鸟类的相亲系统，而这种变化其实也正在影响人类自己的